招数真的跟我们平常看到的政治人物是不一样，他打的是阴柔。马英九这边就强攻强打，哔哔哔哔哔哔到讲，然后他就一出手他就倒到。我跟你讲，政治还是真的是姜是老的辣。当然，为什么？你看从占领立法院第一天就有人一直拱王金平出来，你要出来处理，你要出来处理。他知道那时候气势那么强，不能动。对，我也不能讲说学运刚好是到一个比较疲弱的一个时候，那个时候出来就刚刚好。对，你说前面那个能量还这么大，还没有释放完，所以刚好接收。对，我觉得他的 timing 也抓得很好。刚才讲到说，哎，苏贞昌是不是从此退？其实我觉得政治局势就很难讲。在这之前的不分区就两年，大家讨论王金平，可能就觉得说，就是他选区也选不赢了，选区也选不赢啊，就是这样已经完蛋的人，不分区也不会提名他了，对，不分区也不提名就完，奄奄一息了。他自己要选区域，可能在高雄。贵为院长的都会落选呢、所以像这样一个政治行情这么低的人，没有现在是他如果愿意回去高雄选区域，一定当选，已经当选，一定。所以搞不好马英九现任总统，他也是立法院院长。你看现在谁接的钱，他立法院院长的那个位置，除非是说政党的那个比数会。不一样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其实你知道吗？他的现在很多政治人物的谈话，将来都会是历史文件了。对啊，他那天的那个谈话，我真的是觉得是有高度的。我认为那是王金平政治生涯中最重要的一场谈话。我觉得那个是，他马英九要有气度，是啊，他也站在国民党要有智慧，希望回到什么一场的规则。可是带着，可是我也肯定你们小孩子的理想，其实你们带着理想向前行，我就觉得那就是很体贴小朋友的那种想法，不像马英九一天到晚出来就拿棍子到处。不打，我就觉得真的是够。你说两岸监督小组，行政院后来还是妥协了，不是吗？不是，他那个打很讨厌。我肯定学生的那个追求那个什么的理想，理想，对不对？所以打得跟佛祖一样满头包。不是那个讲话就是没有诚恳，他去设立内人嘛。来，先休息，今晚上。我干嘛等你嘛？你来。王金平的政治行情也跟他管没？会，是马英九让他高的。说实在的啦，包括马英九这个人哈，今天不了，美曼谷的港台听力广播了，不了。但是说实在，金价刚刚明凤提到了，就以 TVS 在过去，他固定都会发表一个所谓的主要的政治人物的声望调查调查表。对，王金平在九月正正之前，其实一起国民党内的调查会垫底的，封垫底。突然九月正正过后变第一名，变蓝营第一名，也是绿营第一名哦，也是蓝绿第一名哦。只差蔡英文一点，输蔡英文一点，对，但基本上已经是变成是全国重要政治人物的数一数二的声望的人。这一波三一八学运，王金平能够解决争议、化解争议，哈，哦，啊，当然，我刚刚王金平已经证实了他的分量，所以其实我也很乐于见到说马英九的蛮憨，哈，造就了一个中华民国有史以来第一个真的比较中立的立法院院长，而这个立法院院长现在诶当。不偏国民党，也不偏民进党，在处理议事啦。但是这款代志对马英九来讲，他很难接受。最起码两位市民都是爱叫马英九攻击。修理起来，修理。其实国民党，其实王金平真的是偏国民党的，因为他只是装。他在声明稿，他在机场讲了，他一直是国民党党员。所以，也许我完成任务的时间有比较 delay， 对不对？但是我从来没有让国会执行，对，不执行，而且通过的是国会多数党的意见。所以那只有是马英九跟一些绿。也会去想象太多，我觉得就自作多情。对，自作多情。其实王金平根本没有一天想要离开过国民党，他一直都在执行那个政策，只是说因为大家很乱嘛，所以大家现在有一句话叫形容他主持会议是乱而不乱嘛，慢而不贪嘛，就他有他的步骤，有他的 tempo。可是现在的那个不管是总统也好，或是旁边的人，完全没做过立委啊。所以最近他们旁边人坐下来，就是去立法院走一趟，他就说啊，其实要处理王金平跟立法院的事情，好像不是想象的难呐、你问我意思是说，王金平会不会更上一层楼？你是说选总统吗？现在就是说这种当以后来当主席啊，当总统啊，当主席是我觉得是比较可行的。就是说未来七合一选举之后，如果这次选败，我觉得王金平很可能就是一个党主席的那个嘛。那至少谁讲的？马英九那个党章规定啊，总统就是当然党主席。我觉得看他到时候下来不下来，或是怎么样啊？那你看。看局势嘛，因为现在很多人，其实很多蓝军人就想说，拜托你下来吧，我们还要选，你自己不选了，我2016还要选，或是怎样
吧，所以我觉得党主席是比较可能中统就比较形势哈，比人强，对形势逼着每个人哈都得向形势低头，什么党章那个其实都其次了，你看苏贞昌本来被算出些武啊坚定，对啊，对，形势忽然之间就转，可是我觉得王金平要当党主席哈，他必须他不能忽视国民党那一个结构性的因素哈。就算马英九今年底因为选不好而下台，虽然我认为那个机会不大了，我觉得郝龙斌会比王金平有机会当党主席。哦，为什么？对，根正苗红。对，没错，没人讲的对，根正苗红。好，这个你不能忽视，你想想看吧，这王金平亲口讲过，2005年他跟马英九选党主席那场很惨，在官邸请了一堆将军，就黄复兴党部的，加起来一两百颗星星。酒酣耳热，每个都说王院长，我们一定支持你。给我票亏出来，亏没出来，八成都是投给马英九。不是那时候马英九真的人气太高，然后明年的马英九是人气太低。嗯，我觉得这当然局势也会有点变化。所以你看，王金平如果想当党主席，不可能，看谁跟他竞选。很多的蓝营里面，在这一波的操作当中，大家都把矛头指向是王金平，所以在蓝营的党员的结构里面，特别最近看出来都是拿中华民国国旗那个深蓝的那一块通通站出来，其实他们的对象就是排斥王金平，王金平是他们要的敌对的一个对象，那可能对民党恐怕还不是那么样的仇恨，对于王金平是非常的仇恨，所以要当党主席，对于当党主席这一块，正蓝的选民认为这是学运，是因为王金平的默许，对，在挺学运，整个都是因为王金平开大门让立法院进去，让他当了这么久党主席，这个东西我觉得党员投票是一回事啊，那到时候就竞争嘛，郝龙斌跟王金平竞争，可是问题是王金平跟郝龙斌应该不会出来竞争，就看起来就是一伙是反马的人嘛，那就是你要决定2015或者2016谁有力影响党主席的人选。等一下先休息一下，国民党会分裂的问题，这才是换血嘛，对，也就是说好深蓝的他反王金平，但是别忘了本土派新闻大话好，台有一句话讲，家己台探北来，对不对？哈，家己台哈，咱做观众的都看了嘞，有够好看哈。连胜文呛这个丁守中哈，哇，这个我们就要由专家来跟我们解释哈这段历史。他说，我看到一个连家帮助了20年的人，丁守中以前是连家帮助的吗？他联系人嘛。好，来，不管是募款、站台、台风中帮忙站台。还帮忙扫街，因为选举不停抹黑、侮辱、打击自己的同志，为了选举忘记连家20年来的帮助，哈，这种心中的痛，我没办法向大家形容。中国国民党可以这样吗？20年，他一直强调20年，这个渊源是怎么来的？如果这样子忘恩负义，是这次大家选贤与能的本质跟核心吗？他现在在讲的是忘恩负义，他有负于连家。那现在大家问的是，如果选贤与能要比的是你那个能不能治理这个城市，你对于这个城市的这个未来的愿景，然后你有多少能力能量，应该把这个拿出来。但是他讲的是私人恩怨，我有求于你，我有情于你，我有恩于你，你竟然这样忘恩负义。他在讲的是他们之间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们就是要听忘恩负义的故事。OK， 不要那么激动，不要那么激动。应该这样讲好了哈。其实，在台大政治系，连战开始从台大政治系主任进入官场之后，其实台大政治系你也知道，他某种程度上老师都是属于联系方面，跟蔡正文，也就是说，你要知道校那个系务会议哈，那要用心教授。好，那当然是找自己长期以来培养的，好，所以那些能够回来的人，或能够到台大政治系教书的，好，就是连战蔡正文的同样一个系统进来的，所以丁守中能够回来，毕竟好，因为他的老师是蔡正文跟连战，好，这样的关系，那台大教书之后又出去选举，好，那他第一次是无党籍参选。他不是岳父也很有来往，温阿雄，但是那时候因为郝柏村是当权派嘛，因为温阿雄跟郝柏村不合，是对立的，所以那时候他并没有被国民党提名，但那一次他还当选，好，那次当选之后，好，那主要是说他跟连战毕竟有师生关系，所以后来连战当国民党的党主席，在李登辉之后当党主席，那连战就拉拔丁守中来当组发会主委，对，好，当就是以前的组工会主任啊，等于是负责组织啊，好，那他又找了蔡正元当文传会主委的，好，所以你看这一次蔡正元工会好像也当过，对，
清宫会是更早，更早之前。对，其实他就是连战的人，是连战也都让他去当清宫会啊，去做这件事情。就是说，那个连战一路提拔丁守中。对，他还有一次台北市的立法委员落选，他让他去当台北市党部的主委。对对对啦，对，基本上就是说，没错，这个连战对于丁守中的仕途是一直都有提携之恩呐，是个贵人。对。那他这样打连胜文是不是就？但是应该这样，难怪他痛心。我干嘛卖公贵人啊？我拜了我好公姐的，你谢我个手啊？那个乌克兰啊，除了克里米亚，他这个被俄罗斯已经收去以外，对啊，他最近的乌克兰的东边，对，一省一省都在闹独立，闹独立。好，那乌克兰就已经有一点出兵喽，开始战了，已经昨天死两个人。好。那这个，俄罗斯昨天跟他说你以前欠我的天然气钱，现在都要还。嗯，好。那以前为什么不用还？可以欠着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乌克兰说，好，不然那个克里米亚的那个最好的港口给你当军港，他们的黑海舰队的交换，好，这样。那为什么现在要还呢？因为克里米亚现在是我的，克里米亚现在我的啦，所以你要还啊。然后他又跟他讲哦，你敢反抗，嗯，好，你敢反抗，钱要还，那些国家我都给他独立。那谁是丁守中，谁是连胜文？我觉得那个真的不重要，我觉得是台湾。台湾今天中国要让利，你要不要还？要啊，当然要还了。转世狗天下要白吃的午餐吗？你不要看到乌克兰吗？你哪天还他？要不要还？要不然他为什么对你好？现在连战对丁守中。对呀、啊，我现在对呀、啊。没有、啊，丁我刚才问没有，这个就是我要讲的。丁守中以前，按照连胜文的说法是以前你看瓜子，你今晚免停。嗯。不是要还吗？出来混的早晚都要还的。可是我坦白讲，丁守中并这一次是被逼到了，也就是说，他其实很早以前就一直问连胜文要不要选，因为那时候就已经一直传闻嘛。可是连家这样讲话，跟他的答案一直就说不会选，你自己准备着。所以丁守中，你问他好朋友，他为什么会这么气的原因，就是说我其实不是没有。不尊重你，是因为我一直在问你的时候，你的态度一直很模糊两可。然后我这个什么钱也放下去了，什么东西也放下去了，然后我都收不回来。那你临时叫我退，那双方闹成这样，他也没有办法。而且这次看起来，所以最后丁守中还是连胜文会赢出现。忘恩负义人，台湾台北市的选民听得下去吗？所以你觉得台北市的选民听得下去吗？现在好像连胜文还是加天下的概念，应该这样讲，很复杂啦。对。其实，我觉得政治上不要讲这个。我觉得那个他就像以前私人的那个，对，那国家资源又不是你家的，对不对？像别人发誓的时候，吴淑珍就说我钱发给谁谁谁。我觉得那讲话都很没有意义。就是当时你有提拔我，可是我是人才啊，你提拔我不是对的吗？没有，鱼帮水，水帮鱼嘛。你要用我，那我也贡献我的能耐嘛。好啊，今天我觉得其实我就在看连胜文在这一段时间哈，做那么多广告，就是有心虚，有害怕。不然不需要花那么多钱做那么多广告。是啊，是啊，民调最后谁会赢？我觉得连胜文小赢，连胜文小赢，对，连胜文小赢，连胜文。出现退选党主席，蔡英文接下来要承担什么？苏贞昌的下一步会往哪里走？绿营提改革避免厮杀，国民党有看见危机吗？今晚11点。